大家好，今天带大家看看鼎林雕洗机是如何做硅胶模具的。做硅胶模具的老板肯定都知道，硅胶模具加工，尤其是液态模具，对精度要求非常高，普通的雕洗机很难满足要求。我们的新款870雕洗机结构全面升级，独立自主研发的高刚性的机身，结构稳定性好，阶梯式 X 轴导轨，滑块式 J 轴设计，受力更均衡，确保机器的精度和光洁度。各位做硅胶模具的老板，欢迎咨询和到现场试机。